吸烟、喝酒、减肥，这些生活中看似平常的习惯正在悄悄地危害着我们的健康。骨质疏松就是其中的疾病之一。你知道哪些生活习惯容易导致骨质疏松，又该如何预防呢？请关注本期吉林卫生《沉默的杀手：骨质疏松》。关注大众卫生话题，倡导健康生活方式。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吉林卫生。今天做客我们演播室的嘉宾呢，是长春骨伤医院脊柱科的寇冠主任。你好，寇主任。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寇冠，长春骨伤医院脊柱科主任，从事骨科疼痛科工作十余年，擅长应用脊柱后路径技术、椎间孔径技术、射频臭氧技术、椎体成型技术等多种微创和保守方法治疗颈椎病、腰椎间盘突出症等脊柱及疼痛相关疾病，脊柱微创手术超千例，尤其在椎体成型手术方面经验丰富。生活当中啊，我们可能会碰到或者听到这样的事情啊，这个有的老年人无意中摔了一跤，结果呢骨折了。这事儿听着可能有点小题大做，但实际上这却是真实存在的。今天我们说的就是老年人非常容易骨折的真正原因，也就是现在最常见的疾病之一——骨质疏松症。骨质疏松是什么呀？就是我这样，没干啥活也腰酸背痛，翻身费劲，腿还经常抽筋，身高也随着年龄增长越来越矮了，这就是骨质疏松。我还算硬朗的了，上个月我一个老大哥打个喷嚏就骨折了，这会儿还在医院躺着呢。打个喷嚏就能骨折？你别小看这喷嚏，人一上了岁数，骨质就慢慢流失，骨骼的支架结构严重破坏，到一定程度甚至会变成蜂巢一样，非常脆弱，特别容易骨折。不光是喷嚏，有时候正常的扭腰、下蹲、坐车的颠簸，甚至咳嗽都可能骨折。刘爷爷，我扶您坐下说。这也不是个例了，世界每三秒钟就有一个老人因骨质疏松而骨折。在咱们国家，50岁以上的老人里，有1/5的男性、1/3的女性都有可能发生骨质疏松性骨折。那么究竟什么是骨质疏松？当身体出现什么样的症状表现时，那作为我们来讲就要注意有可能是患上了骨质疏松了。骨质疏松它主要是以骨量减少、骨的微结构破坏、骨的脆性增加，从而导致易骨折出现的一类代谢性的疾病。它的主要临床症状有几方面，第一就是疼痛有很多患者就诊的时候他会说是一种周身性的疼痛，这种疼痛我们就得考虑是有骨质疏松的情况。第二个情况就是驼背，很多椎体压缩性骨折之后患者会出现这种驼背的情况。第三大情况就是最主要的，就是骨折由于轻微的外伤导致这个脊柱的骨折、腕部的骨折、髋部的骨折，这也是最严重的一种骨质疏松的一个临床表现。那寇主任啊，可能大部分人都觉得骨质疏松啊既不致命啊，又会这个生活当中啊日常生活是影响也不大的，因此啊对他来讲就是远不像其他疾病那么重视。但是事实上我们知道啊，这个骨质疏松啊已经被世界卫生组织列为仅次于心血管疾病的第二大危害人类健康的疾病，并且位于中国这个中老年疾病当中患病率之首，危害也是不容小觑。我们也想请您给大伙讲一讲这个骨质疏松具体都会有哪些危害。有很多世界老年人由于骨质疏松导致的一个轻微的外伤，比如说一个摔倒可能腕部着地就出现这个腕部的骨折，然后一个滑倒导致髋部着地出现一个骨颈的一个骨折，还有一些臀部着地导致一个脊柱的骨折，这样的话都会造成非常严重的后果。比如说腰部的骨折，那可能他不能下地活动，就得需要长期卧床。卧床之后他可能会出现一些相关的一些并发症比如说巨型肺炎、尿路感染呐、褥疮啊，这些都会可能会剥夺老年人的一个生命再一个就是比如说髋部骨折，髋部骨折我们在学术会的时候经常会说，老年的髋部骨折被誉为人生的最后一次骨折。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这个髋部骨折一旦卧床之后，这老年人的各项机能就都不行，所以说他可能有20%到30%的致死率，所以说这个骨折危害还是比较严重的。那么骨质疏松的发生啊都要和什么样的因素有关系呢？跟我们来说一下吧。发生骨质疏松的因素有很多，比如说医源性的，大家可能都知道不能用大剂量的用激素，如果用激素可能会发生这个骨质疏松。
还有一些比如内分泌类疾病，糖尿病，它是也容易得骨质疏松，还有一些其他的，包括一些运动量减少，喝咖啡、喝酒，然后吸烟，这些都会影响钙磷的代谢，从而也会出现这骨质疏松的情况。根据国家卫健委发布的骨质疏松流行病学调查结果显示呢，我国50岁以上的人群骨质疏松啊，患病率呢为19.2%，其中呢女性患病率达到了32.1%，远远高于同龄男性的6%，而65岁以上的女性骨质疏松症的患病率更是高达了51.6%。简单来说，就是50岁以上的女性当中，每3个人就会有1个人患有骨质疏松症。那到了65岁以上，每2个女性当中就会有1个。那为什么这个女性就比男性更容易骨质疏松呢？这个是和女性的生理特点有关系。因为女性大概在50岁就会出现绝经，她雌激素分泌水平会严重的下降。这个雌激素它和骨的成骨细胞、破骨细胞的形成有密切的关系。当雌激素水平降低的时候，成骨细胞它的成型几率就会减少，然后破骨细胞的活性会增加，这样的话就会加重这个骨质疏松。其实主任啊，您看现在很多人，尤其是女性朋友啊，都会以这个瘦为美。很多人女性为了保持苗条的身材，会选择通过节食的方法来减肥。但是他没想到的是啊，这个过度的控制饮食会给身体带来不可弥补的伤害啊，这其中危害之一，那就是会导致骨质疏松。这个是为什么呢？能跟我们来详细说一说吗？第一条最简单的，就是在减肥的过程中，各种能量摄入的肯定不够，比如说钙和磷，比如说蛋白质，它的这种摄入肯定是不够的，影响这个骨的形成。还有一个就是说它的低体重，然后它的运动量减少。这样的话都会造成骨质疏松。在咱们那个骨质疏松的一个诊断标准里边有一个表格，其中就有一条就是低体重。低体重的人要比体重大的人他的骨质疏松的几率要高很多。那说完了这个减肥啊，我们再来说说酒与骨质疏松的关系。那说到喝酒的危害，大家首先可能会想到像酒精肝这样的问题，但如果说这喝酒会伤到骨头啊，可能很多人就不会相信了。但是我想问一下主任啊，为什么很多医生都在说不能喝酒，因为喝酒会导致骨质疏松呢？也是主要是两方面。第一方面就是喝酒会影响钙的吸收啊，这是大家可能都知道。第二方面就是酒可以刺激这个破骨细胞的活性，使破骨细胞更加活跃。提到破骨细胞，我跟大家普及一个基础的知识，因为这个骨质疏松啊和2种细胞有关系。第一种就是成骨细胞，我形象的给它比喻成是一个盖房子的。还有一种细胞叫破骨细胞，就是拆房子的。在年轻的时候，这个成骨细胞要高于破骨细胞，所以说这个骨骼逐渐的建立起来。到了一定年龄之后，这个成骨细胞和破骨细胞的平衡，由于其他原因，比如说喝酒，它这种平衡被打乱了，然后破骨细胞的活性增加之后，就拆房子的多了，这骨质逐渐就会出现这种疏松的情况。刚才您也说了，很多人认为骨质疏松啊就是骨头缺钙了，那只要补钙就行，甚至还有人认为这个补钙就是多多益善啊，补得越多吸收的越多，这种说法到底对不对呢？生活当中我们应该怎么样正确补钙呢？确实像您说的，现在大家都知道我要抗骨质疏松，首先我要天天的补钙。正常来说人的钙的每天的摄入量是1000到1200毫克，如果是按照中国的普通的膳食，大概能吸收400到500毫克的一个钙，所以说常规可能还需要一些其他的食物和药品来补充。比如说咱们可以喝一些牛奶含钙是比较高的啊，喝一些豆制品豆浆啊这类。再一个就是说通过碳酸钙这类的药物来补充这个钙，但是钙也不是说我每天吃的很多它就能完全吸收，所以说抗骨质疏松不能单纯的补钙，还需要补充维生素 D， 还需要促进钙吸收沉积到骨骼上，这些相关的药品是有一系列的治疗方案的。虽然这骨质疏松啊是一种由于多种原因而引发的疾病，但是大部分患者发生骨质疏松的原因呢还是由于不良习惯导致的，因此啊改掉这个不良的习惯有利于骨质疏松的防治，特别是中老年患者发现骨质疏松要早干预早治疗，这样啊才能够远离它，从而更健康的生活。好了，观众朋友们，本期吉林卫生就到这儿了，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再见。